你们好啊，咱们台钻现在一套是在这些东西啊，这个是台钻的主体这个啊，然后底下这个是我的为工开发的这个平口钳，这边后面夹把头，这里是夹那个地多劳力士那种伸缩把头啊，还有这边小齿轮是夹那个齿轮轴的，然后给齿轮轴打孔，它不得夹吗？底下有悬空是为啥呀？有的轮片它是圆的，你要是说用车床啥的，有好多师傅都得拆轮片，对不对？咱们不用拆，直接放到这底下卡住。这个是高精度的滑台，这边是拧这个就是调前后，拧这个是调左右，看到没？左右调节，前后调节。就像咱们打的时候，比如说感觉孔偏一点就可以。这个是带微米级的精调的微调台，知道吧？这是主体。然后呢，有这一对扳手，这是ER扳手，这是夹紧钻头的，这个拧钻头这里拧这里插这里，然后这个是卡这里，这是一套扳手，然后给一个这个六角扳手是松这个的，这个可以调节，就是这样一松就可以把它拿出来，前后左右微移，然后或者是把这个片松掉，放成直的，然后把这个平口钳放成这样直向的都可以啊。然后这里带一盒，带个这个无级调速电源，大功率的啊，更有劲。然后这个是送你们一盒普通钨钢钻头，从0.3到1.2，这是这样一个全套啊，全套。